大家知道周深和谁合影吗？6月24日，周深飞往北京参加国家大剧院舒楠分享会，坐着清唱《灯火里的中国》。灯火里的中国，青春勃勃，灯火里的中国，胸怀辽阔，灯火灿烂的中国梦，星火能扬着心中的歌。同时周深的微博 IP 地址变成了北京，本来以为周深今天会飞往泰国参加蔡徐坤的演唱会，结果突然到了北京。不过蔡徐坤泰国演唱会是25日举行，难道周深又会从北京飞泰国吗？真的是空中飞人，太忙了。让我们一起期待周深再次空降泰国吧。